受肺炎疫情影响，电影夺冠《唐人街探案三》、《紧急救援》、《姜子牙》、《熊出没》等多部电影宣布撤出春节档，宣布改档。一场抗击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大战正在全国进行中，相信这一次我们也一定能共度难关。电影只是生活的一部分，生命和安全最值得珍惜。电影为小，生命为大。夺冠将暂时取消在春节档的上映计划，具体公映时间待定。在此，我们特别向战斗在前线的医护人员致敬，为他们的无私奉献和英勇坚毅，祝福他们平安，祝福全国人民平安。非凡娱乐。